我教你们一个找到声音位置的绝招，这个绝对是个妥妥的干货。很多同学说声音到底应该唱到哪里，然后又说唱到前面啊，哪个前面？最直接的找到你声音的出口，把你的手指头往这儿一放，啊，门牙里面这里，看啊，声音到哪里出来？有同学把他的门牙摁着，你把门牙摁着干嘛？里面唱到外面干嘛？唱到这里，为什么我说唱到上牙齿里面，这样才有共鸣？你想，你唱到这里的时候，你脑子里面去想，我是不是空间自然就打开了？